在我出生的地方，只有2个季节，旱季和雨季。小时候，我和祖父母同住。祖父母的后院有一个很大的雨水箱，大雨来时常常不够接水。奶奶就叫孙儿们搬来所有水桶和所有装水缸，尽可能的接水。我们用接来的水洗衣服、清洁和煮食。这就是我奶奶的故事，而我和我的堂兄弟姐妹们有自己的方式享受雨季。我们会用大铜盆装满水，在雨中沐浴。我们互相泼水，在雨中嬉戏舞蹈。这种情形随着时光流逝。我祖父母过世了，我也搬到了澳大利亚。这里人不那么珍惜宝贵的水，他们不在乎河水被污染。公共场所的水龙头滴水也没人理睬。人们习惯了长长的沐浴，每个家庭都有一个浴缸。没有几户人家的院子里有雨水箱。每逢下雨，我都会怀念祖父母和我小时候的美好时光。